姐，他在后面。走，别理他。姐，姐，等一下！姐，正阳，停车！停车！姐，姐，你能自己？姐，你看看你。 你走路怎么都不看路的呀？你这么不小心的吗？这假肢吃是我喂的，拿回去给爸爸妈妈吃。你看看你自己，你自己的过程什么样子了？我们不缺你这两个汁，而且爸爸也不缺。这虽然说不值什么钱，但是我的一片心意。这么多年了，一直喊你去跟我们一起生活。 你就是不听，你就是一只手着你这一亩三分地。姐，姐你不单单有我一亩三分地，他还有爷爷奶奶，爷爷奶奶这几年都老了很多了。我们管不了上一辈的恩恩怨怨，真的，我们还年轻，我们要往前看，他们上一辈的恩恩怨怨。 我们不能活在他的阴影里面，是不是？我们要往前看，你看看你这一亩三分地，有什么好守的？过几年他们老了，你拿什么养他们？你要出去往前看了。姐，等过几年我把那个爷爷奶奶说服了，就过去跟你们一起生活。你看看你现在你自己活成什么样子了？你才20几岁啊！ 你还没嫁人呢，你就不听我们的话，你走吧，姐。姐，姐，你别难受。真娘支持你，你带过去吧。那行，那你好好保重，好好保重，别哭啊。 姐，你站着！你老是不听我们的话，以后你都不要再叫我姐了。姐，姐，姐，姐。 小杨哥，不用难过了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但是，我姐咱们……没事没事，走，咱们回去吧，走走走。身边的那片天，姐，姐，手边的草。 花儿香，姐，姑娘捎来红满天，姐，就儿我送你去远方，你身边的那片天。